爸爸，3000呢3000在当面洗冲去。哦，那我去敲哈他看，我喊他回来弄饭吃。大哥，你在洗啥子啊？洗口头噻，洗那儿都是端大米了。嗯。哎，你都回来了？走回去了吗？洗过来没有？我还没洗过一嘞，还有滴点儿，洗过来就回去了。走了，二哥。慢走哈。啊。啷个你？秋姐，你过来。好的。哎呀，好热火！哎呀，不动手了哈！哎呦，好没有？错，还弄不弄？弄。咋听咋这么早都回来了？还早，烧都烧不完。你小娃几读书晓没？加呀！我原来又要头学。啊，带起去了，我不去读书啊，我不去，我就不去。哎，啥子，现在后头走到学校，看到那老师讲，馋呼呼的去上家。那就是那子逃学逃惯了的硬噻，经常不去读书，听了外婆说，有时间还是要出去理了哈，要不然二天子搞成了习惯，就不读书了。冬天家是非得拿个起来这种。咋？一说到来就是冬天家，你就惯事情嘛，我跟你说。我惯事，这冬天家本来就是非能的是起来，你4岁，人家4岁就起来这里读书。对，一听你就是惯事的，好像人家那些10岁没读书完，还说到娃儿的事啊，就是吵架过年的事嘛。快去煮你的饭，快去煮。本来就是人家4岁恁早的起来，还听不得见亮的就起来，人家带血人家多着黑。我咋还说到有子？首先，你这买的啥子啊？又买的虾呀？啊，那个是皮皮虾，我喂养的马兰可以吃，我才买的，我还是第一次吃那个。哎呀，现在人这个看到就非喊人那种咋子错？那个卖那个跟我说，把这个脑壳弄来搅完了，然后就能子困的洗哈，拿料就洗哈炸起噻。洗哈，说起冷简单，你来弄嘛？我哈儿弄翻车哦。哎，算了，你弄反正不要磕下点东西。把蒜子切点出来，再切点洋葱，再切点青红海椒圈圈。周霞，哎呀，我那个虾还怕得和点酸海椒才有灵魂哟。你还没有跟我说要酸海椒啊？嘿，你不要说，哈我和点这个豆腐干跟着才安逸肯定。哎呀，你不要整得瓜儿巴西了。我弄出来嘛，你绝对哈儿要说好吃嘛。哼，就我咯，我是来兴趣的咯，噻哈。哦，这饭好啊咯。对，我教你，下回你明得锅整烂，你焯冷水的时候要认真拍到，认真。这不要是啥子道理？那要烂是要烂的，还配了两哈？我没看到有啥子区别。这锅拿下油，把那个虾馅儿呢炸哈，再把虾炸一下，再把它漏起来，再复炸一道。这差不多了，再炸点豆腐干儿来和跟里头，再把这些料倒下去炒一下，再和点豆瓣儿，再和点蚝油，再把虾倒下去，再来点这个椒盐粉儿。没有和海椒的，嘛子真呛人呀！起锅。拿起锅哟，我再煎个菜。好，吃饭喽！你要吃啊？我没吃过，我还是没吃过。这咋子？还是跟那个虾一样的薄是嘛？我还没吃过呢，我还不晓得呢。你来吃嘛？他儿是搞。我的牙巴不红啊，还把挤到牙里。不得这，你去的。还没怪味的呀？喂，这味道可以，下回买个秤砣嘛，多买点嘛，买真多点儿。先不要轻了呀，再拿哈儿子，吃这个。哎，你不红就是嘛，有薄嘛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跟香肠虾肉没啥区别呀。然后就是太难的薄了，你给我剥2个嘛。我还晓得太难剥了，看你们说你给我剥2个来吃，人家尽都是男的跟女的剥虾馅儿。那两子太难了。这小蘑菇要吃现成。人家妹儿喜欢吃就多吃点儿，还好我这是挂点豆腐跟这个。